啊，在这个世界啊，你想稻盛和夫他就能做到，他自己生活非常简单，非常朴素啊，一切是给别人，成就别人，做出这样一个榜样啊，经验永远不失败。啊，西方这个这种思想指导不行啊。啊，他跟西方这些经济学家观念是完全相反的。啊，西方这个些经济学家自己要赚钱，他不是的，他让员工赚钱啊，让顾客得利益，货真价实啊，他的东西最可靠，绝对没有一点假的假货，货真价实啊，自己帮助别人，看到别人真快乐啊！啊，这个快乐不是富贵人能想得到的啊，更难得的。所以我说他是菩萨，他要把他经营的这些理念到处去讲学传授给别人，这就是菩萨事业。啊，他做成功了，你不能不相信啊。如果说没有做成功，把中国传统东西怎么样介绍一下，没人相信。啊，听到都会点头，但是决定不相信。啊，他做了50年，做出来了，你能不相信他吗？啊，所以在今天这个社会，不做实验，很难叫人生起信心。啊，今天社会动乱，很多人误，怎么办？啊，我就叫他，你搞一个小地区，像我们这汤池一样做实验，实验成功了，看看行不行？啊，再推动。会影响全世界。为什么？今天每一个人都想社会安定，都想社会和平啊，都想到自己能过幸福美满的一生啊，这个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此地讲的根基熟了啊，把这个传统文化落实在企业，企业成功了；落实在政治，政治成功了。无论落实在哪个行业，这个行业都顶尖。哪有不成功的道理啊？啊，而且这个事业是永远不败的事业。啊，没有不成功的。啊，没有不兴旺的。没有人不欢喜的。一个人啊，带头啊，就能带一群人啊。稻盛这公司的员工啊，几万人啊，
一个人一个理念带起来的。这是应该要学习的。